们要来看这一部 Triumph 戴安芬的1960年代，大概快要60岁的打字机。好，首先它的壳非常漂亮，这个金属面没有什么生锈，这很难得，而且非常亮。提把完全没有坏掉，一般来讲是都会坏掉，很难得。那五金都是好的，一打就开。好，所有的金属部分，哇，亮到我觉得异常的夸张，跟新品一样亮。里面所有的地方完全没有卡灰尘，里面可能拍不到，但是买回去就知道它的厉害。没有那么干净的啦，不可能。好，首先我觉得这一台跟别人不一样的是颜色。因为基本上这个奶油色非常的少见，再来这一台很特别的地方是它曲线非常多，尤其是这一支换行杆是我看过几乎最漂亮的，它的曲线还有它的亮度跟新品一样，我认为这个曲线完全都跟别的打字机是不一样的，还有这个曲线，好，还有这里也是曲线哦。一般打字机这里都是做方方的、细细嘎嘎，所有的塑胶件都跟新的一样，吓死人了。好，没有什么问题。再来，它是一台德文打字机，英文当然也可以用，所以会有一些德文的符号，然后 Y 跟 Z 的位置是对调的。一般来讲 ，T 旁边是 Y， 然后这个地方是 Z。是德文的都会换过来，好，其他就跟英文打字机是一模一样。那你要记得哦，这部打字机它已经60岁了，快60岁了，跟新的一样。我们来看净值100%是平的。通常你买到的打字机能够第一次就夹进去算阿弥陀佛，能够夹到平的算是捡到宝。那这一台就是宝中之宝咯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声音，非常清脆，还有那个触键的感觉是很轻巧的。很多打字机是很凝重的，所以要用力打，但这台不需要，而且声音非常清脆，好像它会自己帮你吸下去一样，然后触感非常好，速度可以打很快，很喜欢这一台，没有什么问题。再来我们看它的铃声，非常的优雅，而且很长，2-3秒跑不掉。我不知道录不录得起来，但是我喜欢这个声音，声音很小很安静。基本上，大概这部打字机的特色就是这样，很新到一个很夸张的境界，几乎没有任何地方卡灰尘，声音很好听。铃声非常的优雅，然后几乎没有任何的刮伤可言，使用了大量的曲线，还有温柔的颜色，还有可以看到它的漆面非常漂亮。这个是这个把纸顶住了，哇，跟新的一样，吓死我了。好，这就是这台 Triumph 打字机，1960年代的简单的介绍到此，谢谢你。